好，大家好，今天是我们这个2017最后一天了，倒数五分钟，待会我们的直播应该会直接进入倒数状态哈，所以我们请我们的好朋友们这个持续关注我们这个发电哥房地产频道。发电哥很久以前28岁就开始买房子，买房子其实不是因为很厉害，是因为有好朋友，很多事情都是因为认识了一些人，交了一些朋友，聊了一些事情，所以人家说天下是聊出来的，各位同不同意？同意的请按999。那个好朋友说哈，开脸书直播要跟人家互动，所以你同意天下是聊出来的，请按999。待会就是我们2018的这个新的一天，崭新的一天了。2018跟你一起发。今天我们太阳能发电哥范扬奇啊，在已经进入直播连续第三天了。今天要分享的是，我们高雄市买了一个透天，然后呢，我们在高雄市经营太阳能发电2年之后啊，经营了2年多之后，房子卖出去，这透天的租金啊也省下来了，然后卖出去还赚了一笔价差。话说在2013年，我看一下是什么时候买的。那时候我们要去高雄做生意嘛，所以就跑去高雄去准备拜访客户。那天我记得我从台北出发的时候是坐晚上3点的巴士，然后坐到高雄，然后到高雄的时候已经是6点了。然后我在看电线杆上面有一个招牌，上面写透天出售1280万。那时候买的是102年10月22号。102年买的，102年的10月哈，我跑去高雄拜访客户，约好8点半，可是我到高雄的时候才六点半，然后我记得是在五甲一路那附近，然后呢，我就打电话给中介啊，我说我想要看房子，啊，麻烦你帮我带看一下，约好时间看，好像7点半。的时间看房子嘛，然后我就跟中介说我没有车啊，要麻烦你来载我，他就骑摩托车来载我过去看房子。那6点半到7点半之间，我就随便找个早餐店吃了。7点半当天看完房子，我们是在晚上9点半签约的，就在五甲一路，就那个前镇高中的旁边那一家永庆不动产，就这样子我买了人生第一间在高雄市的透天，买的总价是开价是1280万嘛，最后成交的价格是1050万，卖我的是一个东港那个恒大庙的一个隔壁邻居，他买这房子买来就放了6年了，然后他决定要卖出去。那个地方他们叫红毛港，就是很多迁村的都会搬到那个地方去。买下来之后呢，我每个礼拜都跑去高雄，每个礼拜都跑去高雄，还没交屋我就在庙旁边的那个盥洗室嘛，在那边洗脸，然后睡在车上。我真的那时候为了要等这个交屋，时间有点拖得有点长。后来差不多1个多月之后，我们就顺利交屋了。然后因为我们那时候的贷款资历比较好，我只花了50万台币，我就贷款，剩下的都是贷款嘛，就1050万买下来。然后我就每个礼拜啊，从新竹啊去高雄，不断的周一、周二、周三、周四，几乎就是在北中南这样跑，就去拜访太阳能客户。经过了2年的时间，也顺利的把这间房子啊，这个后来我们转战战场，我们另外在高雄市大寮又开一间新公司。于是我跟我的股东们就在决定在大寮这间公司来进行运作，所以这也算是一个缘分哈。这个为了要去拜访高雄的客户，于是不小心就买了一间房子啊，然后不小心就把太阳能的生意给做大了。后来这从102年、103年、104年。102、103、104这3年当中，我们竟然可以将我们的太阳能发电的这个设备的生意啊，能卖进到1亿多到2亿新台币的营业额。
所以这也算是一个蛮不错的一个，我个人觉得蛮不错的成绩啦。竟然一个大学毕业念的是教育系的这个学生啊，哈，那毕业之后竟然在销售这个产业上面还获得一些不错的一个成绩。那我们当时买来的房子是在高雄市前镇区，那里地方距离小港非常近啊。后来我们屋顶上面还装了很多的太阳能板，这个每天在屋顶上可以看到小港机场的飞机起降。就这样子，我们在高雄经营太阳能发电，大概二到三年的时间，我觉得也相当不错啊。所以，因为我在高雄有买房子，所以我在跟我们高雄的当地的好朋友在介绍我太阳能发电的时候，我就跟他说：“哎，我房子在哪里，在哪里？然后屋顶上有太阳能发电，有安装啊，邀请你们过来我们屋顶上来参观。”好，所以这个我觉得，如果你到一个地方去做生意，买下一个房子在那边做生意，我认为是一个非常不错的一个想法。哎，现在是11:59了，是不是我们快要倒数啦？对不对？时间是现在时间多久？11:59:32，是不是？对，真的是有点不小心啊。对，因为我过去有买卖房子的经验，所以我们就到每到一个地方就有看房子的习惯。哦，是的，好，那我们准备来倒数了，5、4、3、2、1 ，Happy New Year！ 2018年，恭喜大家，门要大发了，2018一起发。那我们今天的这个直播啊，就是很开心，其实没什么主题，只是分享我们去高雄不小心买了一个房子，我们经营了一个生意，然后生意可能也不错，有些也有一些起色，可是其实有买房子赚钱。这个最后我们可能因为买房子又不小心卖房子卖掉又赚了一笔钱，所以我鼓励各位好朋友啊，如果你到一个地方开始要经营你的生意，可以选择先买下一间属于你自己的房子，除了跟你的客户好交代之外，你可以跟你客人讲说，哎，我也是本地人啊，我在这边也有经营我们的生意啊，所以我也还买下下房子，我对本地一定很有感情的、啊、其实他们就很信任你啊，能够买下一间房子从事一个你想要的生意，其实这就是一个很棒的一个计划。所以鼓励各位明年2018买下属于你自己的房子，然后你会获得好处，就是你有一间房子啦。谢谢，明年见。谢谢，不，今天见。